看到这台电脑很熟悉，是不是？这是我们所熟悉的《荣耀猎人 V700》游戏本，看一下是什么问题啊？按下开关，键盘灯亮了，屏幕没有显示。据这个看机组描述呢，是进了点水。这边测了一下，确实不开机，并且呢，风扇也是在狂撞，撞得很猛，声音很大，呼啦呼啦的哟。大小小灯居然有反应，这个本子呢也是在售后检测过，说是主板有进水，没保修，换主板呢，好贵好贵。这边还怎么少了个碗口呢？这个架子怎么还给整丢了？拆开看一下，果然是有进水的痕迹啊！看这个面板上，全是这生锈了已经。像这种小板上面也确实有蛮多的生锈的，但是这个主板设计的还是蛮好的，它的背面有一层贴纸，这个贴纸很好的保护了这个主板，免遭进水的伤害。有了这层贴纸，这个主板也没腐蚀到哪里去，先送去水洗烘干，看一下第二台同款的 V700 电脑，这台呢按开关是可以显示的，应该跟之前老生常谈的通病有关了，也可以正常进入系统。机主呢说是打游戏花屏，哦不是打游戏黑屏，游戏玩着玩着屏幕就黑了，但是呢声音还在。好，那给他开个游戏来试一下。哟，这游戏还没开呢就黑了，键盘大小写的有反应，电脑还没有死机，单纯的屏幕熄灭了而已。看来又是之前修的那几个通病啊，屏供电不足导致的。好吧，看来我只能修修这种通病了。现在已经不会整活了。最近修的一些笔记本都是些疑难杂症，不是 CPU 坏，就是蓝条坏，要么就是主板烧个洞。好吧，来沉浸式的体验一下这款故障的解决方案。我发现这款电脑卖的还挺多的呢。它的故障现象出现的也比较多，故障率确实蛮高的，好多人来问我了。第一步呢，拆开后盖，哦，是不是跳的有点快啊？这个拆后盖应该简单啊，自己去网上找一下吧。有望远表的可以先测量一下。现在呢，我是给它开机了，屏供电呢在屏线接口附近，就在这个位置。看吧，屏供电只有2.8伏了。这边呢有两个保险电阻，一找就可以找到。屏供电2.8伏，它的前端呢是3.2伏，这个屏供电必须得3伏以上，一点都不能少。2.8伏，屏幕肯定就工作不正常了。先断电啊，既然已经找到问题了，先开始维修。这个散热器拆法，它这个拆啊，因为它散热器和风扇不是一个整体的，所以散热器要单独取下来。但是散热器上面呢又贴了一层胶带，这个胶带呢又不好撕。所以我的建议呢，直接拿刀片把它割开，拧下螺丝。散热器模组呢有6颗螺丝，哦，不是8颗螺丝，边上还有2颗，中间呢有6颗，6颗螺丝全部拧掉。螺丝拆完之后，可以把散热器提起来了，风扇呢就留在上面，风扇不用拆。散热器呢？这款电脑的它的积灰也是比较严重，拆下来的时候顺便也可以清理一下。现在呢，把这两个电阻给拆掉。我操，什么破相机吗？这对焦对哪去了？对我手指上去了。这个拆电阻呢，我建议直接拿烙铁拆，不建议用风枪，因为用风枪的话，这边上都是塑料，拿风枪一吹就全融化了。拆掉之后，拿2颗0.5的电阻换上去。焊好，两边轻轻点一下就算 OK 了。之前呢，视频里就有人给我评论啊，说人家这个原装的是什么自恢复保险，我给人家换成0.5的电阻，太不专业了。其实都一样吧，它保险有这么好用的话，就不会有这么多的维修案例了。没有0.5电阻的话，直接一坨锡焊上去也是一样的效果啊。我不认为会有什么很大的隐患，大家不喜欢可以喷，完全没必要划走嘛。硅脂呢，重新涂了，散热器清理了，这个之前划开的缺口啊，拿个胶带给它贴一下。没胶带的话，其实不贴的话也没事儿，但是那个胶布啊，一定要给它挑出来，
因为它割断的话容易卡在出风口，它挑出来就没事了。当时为了拍视频，还是给它贴一下吧。扣上它的电池，装上它的后盖，拧上它的螺丝，再来上机测测。进系统了，之前呢是进系统一段时间马上就黑屏了，但是呢现在进的系统已经将近有10多分钟了，依然坚挺，没毛病。再回到之前进水的那一台，清理干净之后也是直接秒杀，两台同款。不过它右侧风扇狂撞的问题还是没能解决，主板上面没看到有什么独立的风扇控制芯片，猜测呢可能是 EC 控制的吧。太新款了，订不到这个芯片。好彩呢是修开机了，没事，耳机一戴啥也听不见。这个风扇狂撞有助于显卡散热啊。这边呢第三台，这个是修通病的，这个也是那个屏供电不足。像这种自然损坏的，它的风扇就能正常控制。